大家好，我叫刘大圣，各位同胞，各位韭菜啊，这一集视频呢，我要重点的跟一位观众聊一聊。就在刚刚，一位观众，他是中国的高中生，他竟然在加我 LINE 之后跟我说什么，我想跟叔聊一聊中国什么社会，他竟然呢称呼我为叔叔。我告诉你，我已经崩溃了。我这一集重点是要对你进行强烈抗议。我留言还叫你说，我现在有点忙，你好好学习啊。我特地嘱咐你要好好学习。你咋能叫我叔呢？啊，我才多大？你高中生应该是比我晚出生10年吧？我是94年出生的。你，那10年，你算03年出生，03年到现在17岁，对，我就比你大个10岁嘛，你就叫我叔了，你像话吗？被你这一搞，我特地把我的胡子也给刮了，知道吧？这还得了啊？真的是。可怜你是我这长这么大第一个叫我叔的人，就是，除了小孩啊，除了那种在什么呢？除了那种就10岁以下，就或者说6、7岁刚刚学画的幼儿园的那个人叫我叔啊，那就完全是小孩嘛，完全是婴幼儿。你是一个高中生，竟然叫我叔了，哎呦！崩溃了，崩溃了！我真的是崩溃了。看来我也得把我这面容啊，形象整一整，形象整一整。这一期我那个背景布啊，我也就不抠了，不抠像了，我直接就把这个发上去。我也不想抠像了，要有个对比啊！你看我这，像话吗？像话吗？啊！哎，钱没挣几个钱，年龄越来越大，愁啊愁啊，青春已经不在了，青春已经不在了。被你这么一说啊，我跟你这么讲吧，就因为你今天说的这话，我已经感觉我的青春已经不在了，已经不再像我大学那个时候了。悲伤啊，悲伤啊！真的，我今天本来我还，当然我拍完这一期，下一个视频呢，我讲一下美日印澳4国联盟嘛，还有叫蓬佩奥访问日本，但是我这一期我先把这个视频给发了。岁月不饶人呐！想起了一句话，想起了一句话，有的人呢一无所有，但收获的呢只有年龄，真的是这样。现在我越来越感受到，你说我这20几岁，如果就这么活到了妈80、90岁。那还不如死了算了，因为我觉得这，就是说我觉得如果我天天躺在病床上，一动都不动，插着那个氧气管，要我在那床上，就那个时候已经70几岁啊，待个7、8年，那还不如死了算了。真的，我真想过这问题，我发自内心的，因为我无法想象有一天哪天我早上起床，突然之间。哦，有个人要扶我，我才能起来。我的天！或者哪一天我突然开车，我不能开车了。我的天！那我感觉，那活着还有啥意义啊？但是那一天呢，终将会到来。所以啊，包括，这就是严肃的问题。包括今天我看推特说什么陈博，因为我们男性呢，他是有那个
鸡鸡它不是勃起嘛，晨勃。我也在想啊，要他妈哪一天可能到了年纪大一点啊，就没有晨勃了。我说他妈，然后那人人活着还有啥意思啊？对不对？咱他妈的一没钱，什么都没有，咱真的拥有的就是他妈的年轻的身体，别的没有了，还有大把的时间，别的就没了。对，身体也算比较健康。像我吧，熬夜吧，只要一睡觉，第二天精神足得很。就是说，如果我等到再过二三十年，我这身体也不行了，性能力也不行了，不硬了，不勃起了，那你又没有钱，这你妈的，这四五十岁那活着还有啥意思啊？你说啊？啊？唉，趁早趁早！我现在想来呀，当然呢，尤其是有一些人呢，他会洗脑。洗脑就说啊，你呀，人生还是有很多意义的，你要对家庭负责，对老婆负责，对孩子负责，你怎么样？你是一个男人，你的家人，纯粹瞎鸡巴扯淡，啊，纯粹瞎鸡巴扯淡，你是家庭的负担，你知道吧？一上床，床上不硬，老婆不开心。你妈的，你不就死了拉倒吗？天天的，对不对？一出去买东西，哎，东西吃的太贵了，买不起，要捡那个最便宜的。那你说他妈还活着有啥意思啊？你说真的，我不是说任何说歧视贫穷或者歧视那个性功能差啊，我是说有一天如果每一天都这么过的话，那人生活着还有啥意思啊？啊？我认为最起码的这种。温饱啊，包括日常的吃穿住行啊，应该都能解决吧？要是哪一天吃穿住行都解决不了，那人生活着还有啥意思？而且我现在是无法想象那个说上床的时候突然之间不硬了，你妈的这活着还有啥意思啊？所以说，伟哥为什么重要？为什么这辉瑞公司这么厉害，这么就是这么赚钱？伟哥很重要，真的。唉，人生许多东西一去不复返啊，所以我现在这一集我也跟这位高中生讲啊，一定要珍惜光阴呐。当然了，不是说珍惜光阴就天天就学习啊。说实在的，学也没什么用的，真的，这东西就是看命，这东西完全是看命。你这我，如果我，假如我告诉17岁那个时候的我绝对不会去好好学习的，真的，学习是没什么用的，真的。对于大部分人而言。学习是没什么用的。如果我回到17岁，我肯定会说："哎，赶快玩吧，好好玩吧，天天学习那有啥用啊？"真的，大部分而言，学习是没有一点用的。大部分，因为出来你也是打工，你天天你真以为？有人说："那我学，我考个什么当中国的大学啊？名牌大学你是肯定考不上，没有天赋肯定考不上。你如果认真学，考个奥本。"你不认真学，说不定也能考个二本。这东西就是看命，知道吧？但是逝去的光阴不再有，一定要记住，逝去的光阴不再有啊！一旦晨勃不在了，那就不会再来了，这辈子不会了，知道吧？一定要珍惜光阴，尤其是你在年轻的时候啊，就是说十几岁。大概20岁左右吧，正负20岁，就是15岁到25岁之间这10年，一定要好好的玩，就一定要好好的玩，真的。否则的话，这辈子基本就玩玩，玩玩，拜拜。